炒韭菜，就靠音乐走卡。这卖花阿婆啦吼，这萧福德大师的创作吼，李坤城阿伯的创作。因为个文学资料，咱拢知影，以前差不多真侪时间拢伫台北山区咧度过。所以我即次为着讲要互咱这音乐会吼，大家心情毋好遐沉重，所以我才甲叶婆写一条卖花阿婆献互咱这个叶婆。写较轻松的，因为叶婆一世人，虽然因的命运拢真悲哀甲凄惨，敢若咱台湾历史的命运共款，但是伊的资料内面拢无讲过一句苦。所以，我希望叶婆伊充满理想的一生，嘛会用你献予咱活力的全员。卖花阿婆呢，这是2023 9月16音乐会现场。这个歌是献予杨贵的太太，叶桃啦叶桃真趣味吼。阮要做这个杨贵的音乐会，但是阮有足关心这个杨贵的囝，杨贵的太太。1993的时阵，这条歌就有做出来吼。咱看一下2023，搁跳过来1993，互大家看者吼。看这个2023的萧福德较侪条文啦吼。1993的萧福德吼，面较平一撮啦吼。住伫山顶的卖花阿婆。日子过甲真辛苦，花所走，无烦无恼，开垦花园来丰收。成就，予伊靠。音乐上嘛无共款，1993真朴素啦，就简单弹咧唱咧安尼吼。2023伫编曲顶悬，佫有真侪无共款较幼的即个变化吼，较细致、较细腻爱就对了吼。即个卖花阿婆，阮伫即个2024 5月嘛有走去中华唱吼，迄站吼就请即个陈春杰吼来唱福德的即个卖花阿婆吼。行顺有成就，予伊靠。这个杨贵的太太叶桃是非常伟大的女性，若无叶桃吼，
因为早就枵死啊，咱即马嘛无小说通去看哦，真侪熟悉朋友拢安尼讲哦。唱歌吟诗，伊来佚佗。白花阿婆，不惊艰苦，永远清心快乐。所以伫杨贵的音乐会做一个歌献互叶桃，实在是非常非常有意义的对了吼。住伫山顶的梅花阿婆，日子过甲真轻巧。白花树草，无烦无恼，开垦花园。来风霜，住伫山顶的梅花阿婆，每日日头真苦劳，白日流汗，不惊风雨。唱歌吟诗来佚佗，梅花阿婆不惊艰苦，永远清心快乐。梅花阿婆。无路，子孙有成就，予伊靠。住伫山顶的梅花阿婆，日子过甲真轻巧，白日流汗，不惊风雨，唱歌吟诗。来佚佗，梅花阿婆，无烦无恼，永远清心快乐。梅花阿婆，无烦无恼。子孙有成就。
心中。